本视频主要涉及黄金影响因素的简单介绍和金矿企业供给情况的简单解读。欢迎大家收看本期 Gold Markets 独家解读。2022年，各国央行加息会对黄金价格造成不利影响，但根据历史经验，该负面影响效果有限。地域风险、高通胀和股市调整可能支撑投资者对黄金的避险需求。实物黄金消费中新兴的金饰消费和央行购金也有望为黄金表现提供长期支持。这个图表现了金价月度回报的多元回归模型。我们把黄金受到的主要影响因素分为两大类：宏观分析和技术分析。宏观分析包括经济扩张、市场风险、机会成本；技术分析包括势能。我们在做投资决策的时候，就是基于上述四个分类展开的不同参数，做简单的打分判断，进而给出最终上涨和下跌幅度的概率。黄金价格对黄金企业生产有什么影响呢？除此之外，黄金作为特殊的大宗商品，对全球宏观因素的反应非常敏感。从基础供给角度来看，全球黄金供应稳定在每年4700吨左右。当黄金价格上升时，金矿企业会扩大投资，通过收购、并购等方式获得新的矿山，或增加矿石的冶炼来增加产量。相反，当金价低迷时，企业为保持利润，收购并购行为相应减少，通过降低成本来保持自身的盈亏平衡线。所以目前的黄金价格走势相对平缓，对金价开采平均成本在$1000每盎司的矿企影响不大。综上，未来黄金供需端依旧比较平稳，影响价格走势的关键还在于宏观政治的变化以及加息节奏对黄金持有的机会成本影响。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大家如果想获取详细的文字报告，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在悉尼的朋友也可以直接拨打我们的电话02-9188-0418。喜欢我们的内容，记得点赞收藏并关注我们的频道。下期节目再见。